本土疫情爆发以来，许多热心的里长或民众会自主调配稀释漂白水来帮忙消毒社区环境。桃园龟山区文清里里长简乔亨也是其中之一，却没想到日前他却被人检举，表示他没有相关证照便为社区进行消毒是违法的行为，让里长十分难过。龟山区清洁中队有发生确诊个案，所以导致我们清洁中队的所有同仁居家隔离。那我们很多地方的清消的动作哈，也有稍微耽误到，所以乔亨自主性的在文清里里长的协助之下，那自主性的来做社区的那个消毒工作。上个礼拜哈，乔亨被我们民众检举哈无照自主清消哈，所以感觉到非常的沮丧哈。乔恩不会因为民众的检举而导致我们对于社区爱护自己家园的这份热忱，那我乔恩还是会继续持续的来做这份工作这样子。桃园市政府环保局则出面说明，根据环境用药管理法的规定，特殊环境用药才需要相关证照来进行喷药或消毒，而漂白水只是一般环境用药，因此使用稀释漂白水为环境消毒并不会违反法规。其实这个环境用药有分这个特殊环境用药跟一般环境用药，那其实这个漂白水是我们在这个五金卖场就可以买到的，所以说它不属于这个特殊的环境用药。那我们民众在使用上只要注意这个相关的一个稀释比例，自发性的帮这个社区的公共环境来做消毒，那只要注意这样子的规范是不会违反任何法规的。要在艳阳下背着沉重消毒桶绕行社区，为公共空间、门把、电梯等接触地方消毒，平均要花费4到6小时，消耗6到8桶的稀释漂白水才能完成一次环境消毒。里长的一片好心却遇上检举，他表示虽然难过，但他守护社区的信心不变，之后仍会继续消毒下去。记者刘雨婷，桃园报道。